你肯定想象不到的画丸子头技巧。我简单说下思路，大概就是包子加花卷。花卷大家应该都不陌生，但大概率很少有人去尝试画一下。但凡画过的人，我告诉你，那你是真的你。这里要注意的是方向的叠压和卷成一个圆形，那包子就更熟悉了。而我们要画的包子是中间大，两边一中一小，把它画复杂一点是这个样子。第三个是发片的转折，形成一种一宽一窄的变化，优化成曲线是这个样子。然后用一些零碎的线条丰富一下细节。又到了上头的实操环节，在发际线的位置向两边分出一大一小的刘海，后发要高于头皮，然后像包子一样聚拢到最高点，也就是丸子的位置。依靠丸子中线把形状画出来之后，就开始卷，边缘一定要有高低起伏，然后我们看一下正确。